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与大家分享一下怎样给车换机油。那首先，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工作，大概也就需要20分钟到半个小时。如果第一次的话，可能需要40分钟就能搞定。我们这次工作需要，首先一桶机油，这桶机油需要什么型号？也就是5W30是什么型号呢？5是温度，是华氏度；30是它的一个稀稠度。你怎样知道你的车到底需要什么型号的机油呢？你可以看这里，拧松你的机油盖，上面会写着需要 SAE 5W30机油，或者如果这里没有写，你就可以上网查一下，说你的这款车到底需要什么样的机油和你的车需要多大量的机油。比如说这款VQ25H2 引擎需要4.7升机油，我们还需要一个油滤。你可以去当地的汽车配件店，比如说新西兰的 Supercheap 或者 Repco 都可以买到。你还需要一个扳手来拧松你的放油螺丝，像这款车需要一个14毫米的套筒。你还需要一个漏斗，这个漏斗呢，就是在当你放机油的时候，把它倒进去的时候，不至于洒的你整个引擎舱都是机油。相信我，你绝对需要一个漏斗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开始进行对车的换机油。换机油的第一步呢，是把引擎上面的放油的盖拧下来，像这样放在一边。第二步呢，就是要到车下面把放油螺丝给拧松。这台车呢，就是这一颗螺丝。怎样确定它是不是放油螺丝呢？首先，所有的车呢都是引擎在前面，变速箱在后面。那引擎在前面，你从车的前方蹲下来，你看到的第一个这个壳子，绝大多数99%的车下面的这个机油底壳都是黑色的，这个油底壳上会有一颗螺丝，这就是放油螺丝。那我们把它拧松了之后呢，就可以开始放机油了，像这样。然后我们要等机油流干，机油滤芯给拧下来。对于这台车呢，你就可以看到是这个，你可以拿手就可以很轻易的把它拧下来。那现在机油呢，从放油螺丝里面流的也快干净了，然后我们把机油滤芯拧下来。像这样，它里面会有一些旧的机油，你可以倒一倒它。把放油螺丝取下来的时候，尤其是尼桑的车，他们都会有一个放油螺丝上的垫片，推荐大家把这个垫片每次都换一下。你可以从当地的 dealer 去买，它也很便宜。就像这样，把它拧下来。这就是一个旧的垫片，然后呢，我现在有一个新的垫片，像这样，然后把这个新的垫片拧上去，好，我拧反了，像这样。好吧，我先拧成这个样子，然后一会儿靠螺丝的扭力把这个垫片压下去就好。那这个就是把新的垫片拧上去之后的样子，也就是尼桑的车，尤其是 VQ 系列的引擎，都会是这个样子的。如果你也有一台 VQ 系列的引擎的话，你的放油螺丝也是14毫米。就是当你把你新的机油滤芯拿过来之后，往它的这个橡胶圈上撒上一层机油，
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呢是当你拧上去的时候，如果它上面没有机油的润滑，这个橡胶圈可能会被拧变形，导致漏油。第2个原因呢，就是当你下一次换机油的时候，这个机油滤芯会比较容易的拧下来。那下一步呢，我们就要把新的机油滤芯拧到它本有的位置上。这个机油滤芯拧多大的力气呢？你可以保持你手上没有机油，不要打滑，用你最大的手劲去拧，拧到它拧不动，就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或者你可以按照说明书上的17牛米来按照扭力扳手把它给拧紧，然后你就可以把放油螺丝拧回它原本的位置，就像这样。然后呢，用你的扳手把它拧紧。它的扭力要求呢也是17牛米。好，就像这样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到车的上面，把新的机油倒入你的引擎了，像这样。按照它需要的量来倒。顺便在这里讲一下，我们为什么要换机油。机油不仅能帮你保持你引擎里面的干净，也就是把里面的金属碎屑都带走，同时还能帮助你的引擎降温，延长它的寿命，润滑，就是用处很多的意思。所以其实你怎样开这辆车呢都可以，没关系，只要你勤换你的机油，勤换你的其他的保护的液体，这辆车呢开几十万公里都是没有关系的。那最后一步呢，当你倒入了适量的机油之后，你需要把你这个量机油的这根杆子拉出来，然后把它擦干净。同时呢，在这里讲一下，当你把这根杆拉出来之后呢，往往上面会写着 low 和 high， 还有中间的这一片区间就是机油适量的区间。那正规来说呢，如果你是一个家用车，你不跑赛道，你不需要加那么少的机油，你可以把它加在最上面，也就是 high 这条线，就是这里就可以了。现在擦干净之后呢，再把它插回它原有的位置。然后你拔出来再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现在把机油加在了这个线，太阳太大了，不太好对焦。但是你可以看一下你自己的机油，你是加在这个区间内就可以，但最好偏上一点。像现在我加到了这里，我已经满意了。好，现在你就可以把这个尺子再插回去。把你的漏斗拿出来，把你的机油盖拧上。那么这次换机油就已经完成了。你这个时候呢，可以到你的车里把你的车点着，然后再到车下面去看一下，然后有没有机油放油螺丝啊，或者机油滤芯啊，它们有没有漏油？如果都没有的话，那么这次机油就已经成功的